那看到从国道3号的监视器可以看到，有一辆自小客车停在路边，已经燃起熊熊烈火。而这里就是国道三号南下雾峰路段215.3公里的地方。那么警消也是赶紧到场来布线灭火。那么疑似呢，一度车上汽油流出去，沿着水往这个国道的内线，所以在大概10:20左右的时候呢，是一度全线封闭的。不过幸好的是这个驾驶在内有5个人紧急停在路肩之后，就已经跳车逃生脱困，而这个火势呢，也在10分钟左右来扑灭控制。幸运是没有人员伤亡的，不过起火原因还要来调查厘清。目前已经恢复全线正常来通行，不过提醒驾驶，如果有经过这个国道三号南下的雾峰路段，还是要特别留意一下路况。